躲进厕所里给你们讲一件最近发生的事。因为这件事，我这几天都睡不好，失眠了好多天。初中快毕业了，一天晚上睡不着，就跟寝室里的人讲鬼故事。我睡上铺，床靠着墙。我们讲完鬼故事，不知道几点了，转过身准备睡觉，一转过去就跟一个人头脸贴着脸，看不清长什么样，像是打了马赛克一样，脸整个是蓝灰色的。我给吓懵了，马上又转回去假装没看见，但是能感觉到他在我背后呼吸。过了一会，感觉他好像走了。我那时候胆子也大，半夜一个人出宿舍上厕所，厕所在走廊尽头。我走到一半，发现月亮变红了，马上回头开跑，一溜烟窜床上了，一直睁眼到天亮才敢下床。这件事都要成我的心理阴影了，一直忘不掉。这是什么啊？怎么有黑水掉下来？天花板漏水了吗？天哪，怎么是鼻血啊？好吓人啊！救命啊！